Hello，欢迎大家好，玩什么？我是卡斯伯。今天呢，要来继续介绍发射器啊。今天要看的是这个比利2.0系列的 CS10发射器。好，那就一样先拆开看看吧。OK，这个就是这把2.0系列的 CS10的本体啦。那它呢，这是致敬之前早期的复仇者4合1，那就差不多像它同样也是4合1的一个设计方式。前管可以拆卸，后托也可以拆卸。那附的呢是10发的弹夹。那这个系列呢，因为种种原因，包括它不能拆卸，或者是威力上以及外形上呢，好像喜欢的人比较少，甚至有些人觉得这系列蛮差的，不能改装啊等等。那我个人是还蛮喜欢的，因为很简单，我喜欢它的配色，喜欢它的外形。那1.0的时候的那些枪支，也都拥有过，所以对于这种进化款，就觉得还蛮有意思的。那虽然有的人觉得这个是换汤不换药这样，那我觉得发射器的发射方式跟外形可能来来去去也就这样吧。好，我们先来看看2.0系列呢，有一贯这种太空蓝的设计，并且以镂空的方式去呈现出这个橘色的字样，2.0的字样，橘色的 logo， 它是立体的，它是有凸出来的一个刻痕。上方拉长握把，黑色的跑一些灰色的线条，台湾现在买的都是灰机，这个手把上有一些孔洞，呈现一些比较现代感、科技感的一个外形。好的，前管呢，你装上之后，它在两面都有战术鱼骨，上方有战术鱼骨，下方也有一节的战术鱼骨。后托装上看起来好像有一些可以伸长或什么的设计，但其实没有，它就是一个刻痕。弹夹的部分的2.0系列呢，有下面这个蓝色的设计，很像一些快拆弹夹的这种设计方式。那当然它可能实际上还是一样没有什么效用，这边有刻上是10发的这个载弹量。好，我们就填弹之后来看看吧。好，10发填装完成。那可能厂商也怕大家觉得这个首破的2.0，只是在外观上面做了一些改动，没有什么新意，所以呢，这一波呢，它都是附上了双倍的子弹，并且是不同颜色的，所以呢，它就会有20发的子弹。那我就不拆了，用旧的。好，上膛之后呢，把子弹放回去，摧毁就可以做发射了。好，10发的子弹打完，这个样子呢也是我觉得还不错啊，就是一般的这种步枪的样式，只是变成一些比较科技感的感觉。那当然它可以去安装一些配件，只不过如果你拿自由模组或者是1.0的东西来更换的话，它的颜色暂时的话可能就不太搭配吧。红点瞄准器。大的主视镜，这样有好看吗？不知道，有点强迫症，好像还好。希望它之后能再出一些这种太空蓝的配件吧。好的，这个就是今天要介绍的比利的2.0系列的 CS10 4合1的这个发射器啦。如果你像我一样没有这么在意它能不能改装，单纯的是想要把玩一下的话，也还是蛮推荐的。那今天就介绍到这里啦，下次见，拜拜。